重生后，我撕掉了休学申请书，不想为了沈岩成为家庭主妇。得知消息后，他电话联系我，我立即拉黑他到我家门蹲我连夜搬家。后来他妥协让我一起去京都读书，方便我照顾他，我则背着他悄悄填了华南师范大学的志愿。前世的他爱国爱人民，唯独不爱我，今世我只想争取死生不复相见。后来我去西北志愿教书，他作为志愿医生看见我时红了眼眶，抓着我的手死死不放。盛明阳，这次不要再跑了。在老师快要签上名字的那一刻，我果断将申请书抢过来撕掉。班主任的脸上闪过一丝愠怒，你当老师很闲吗？你成绩好非要申请休学，我